有知由于这要不要按订阅？嘿，大家好，我是鱿鱼，欢迎到我的频道。今天我跟鱿鱼一还有我小弟来到造船寻宝。Hello。然后我们造船寻宝前面先来盖一艘小船吧。那鱿鱼一，你有要买任何氪金的东西吗？我是无氪玩家欸。真的？哦，小弟下去啦。OK， 那我们一开始先盖小船啦，就是不要太大的那种小船。我现在就已经在盖了。然后我们小船赶快解决完就可以进入大船。只是现在我被卡在这些建筑物上。好，我盖完了。超级推进器。我盖完了。应该不会卡到吧？我觉得。原来是我盖完了。哦，我刚差点被卡。我们发射吧，我们发射吧。先不要，先不要，求求你。这个我可以盖吗？你搭小弟，你搭鱿鱼一的船啊？对。可是我的船可能要一点加强。哦，不要乱盖宝藏啦！你在干嘛？对啊，我们前面是做小船的挑战，你不要一下就用到大船啊！快点开始。这螺旋桨好玩。哦，下去啊你！那这样子应该可以。那我们准备发射吗？等一下哦。对啊，你们是双人船，应该要盖2个位置吧？我的是6重马达哦。这个不叫小船了吧，各位？可是你张6重马达，我就只是多盖几个方块而已啊。6重马达又不会比较耐打。好，就这样子。没办法啦，大哥这个船比较小你就安排个超 VIP 位置给他坐啊。你可以站在我船上面啊。对啊，兄弟，那边有个洞，你可以去啊。好了，那大哥帮你盖一个椅子。不要盖到大哥这边，你去坐底哥这边。对啊，大哥帮你找一个好一点的位置。这里面呢？前面这个安全区域。我在努力盖船呢。小弟，去前面。你这个已经不叫小船了。我这是小船。不要坐我的位置啊！走了，永远走了。好了，给你一个位置 ，OK。那可以发射吧？我们的主办人。可以啊，发射。OK， 我也同意。我的感觉比你们快太多了。哦，已经有点太快了，糟糕。我赔个头坐我的位置啊！我已经要翻船了。真的哦？我现在已经是倒退开。哦，我这你有用马达吗？6倍马达。你们掉下去了。这就是小船吗？啊，要死了！我的感觉都撑比你们久了，只是没有很好开啊。别动啊你！好，我决定我要跑步上去2楼。好啦，我等你的小船。哦，我上到2楼了，我好棒哦！我看到你的小船了，真的很慢呢。啊，会死！啊，你的呢？我这个很难操控，太快了。我一直有人。啊，你等开保护罩啦。我死！好啦，我赶快结束这一局，全速冲刺。保护罩没了，第2个保护罩。哇，我拿到16个金币，实在是太棒了。第3个。哦，我的船被雷电了，卡住了。
把它啃死了。好啊，我们小船就是真的，太烂了。我现在在盖房子了。我们现在来到我们的大船吧，我预先之前盖好的，再交来我的大船吧。我不知道有没有算很厉害，但是应该至少不错吧，大船。我的墙壁应该可以挡到一哇，点。各位，我来多盖几个位置啊！我后面应该有2个位置够你们用，然后你们可以在前面乱摆一些，帮我挡着。这里我在摆，我在摆。现在椅子还没升。它等下很快就会瓦解了，所以。你说哪一个？我现在摆的这个鬼东西。啊！我卡在地图下面了。哦，没事，我还好。我要不要来坐我的船呢？这是大船。你可以订阅啊，你没谁乱摆的东西啊？前面为什么有一根杆子？没关系，我还有98的方块，我这个墙壁一定会很有用的。它等下一定就会瓦解掉了，但我只是摆好玩的。各位先上来你们后面的位置，来选一个。等一下，我还在摆墙壁。我跟你讲，我这墙壁就会挡超久的。我宝箱那些要盖在哪里啊？盖在你床上吗？不要乱盖，我宝箱在我的船上。我盖了。快上来我的船啊！这边盖在一个地方吧。好了，让我来介绍一下我的船的功能，请先上船。哇塞！我好棒哦！我没办法开你的宝箱，糟糕！你这样我拿大炮轰你哦。你轰到。嘿嘿！哎呦！等一下，我飞走了啦。啊，那你重置人偶吧。你这是我要怎么回来？重置人偶啊！赶快上船，不然我要再轰一发了。不要乱来啊你！那我节奏都要没了。那我先把我们的宝箱打开。好，赶快上船，让我介绍一下。前面有一个推进器，先不要用。然后旁边4个点的是降落伞，也先不要用。中间保护罩也不要乱开。原来是大炮，你们想用都可以。你可以起来一下吗？我想看个东西。看什么？不要抢我位置。不是我不是要抢。看什么？我是要看你位置旁边那个东东。那是木头。哦，真的哦。对，只是发光了。你们练习看看可不可以操控大炮吧。先点一下大炮，应该会有瞄准的，有吗？有发射看看。哦，发射了。OK，拿来炸障碍物。那我们要准备出发哦，先。等一下，我没有位置。旁边有2个位置。为什么我一定要做边缘的？不然你要什么？你可以先跳起来一下吗，大哥？你会看到有很酷的东西。不要抢我位置。小弟，你跳起来一下。赶快上船，我们要按发射。好了。好了，发射了。你要跟随我前面那个墙哦。OK， 是 OK。那大炮你们要帮忙控制哦，然后鱼钩不要乱用，因为那个用了真的很麻烦。操控一下兄弟！我那个炸药用的鱼钩，有人乱用鱼钩吗？我没有哦。为什么一条线牵着？我也不知道。听我的东西哦，不知道为什么我不能操控我的，螺旋桨。你后面只有一个啊。我后面有3个螺旋桨在隐藏的区域啊。我怎么你不跟随我跑我那个鬼东西？我那个鬼东西现在还在走。我现在没有办法操控真的？那我来帮忙炸一下吧。嘣。可以往后，但是不能往旁边。可以可以。可以往后往前，但是不能往旁边。可以了，现在可以了。快去跟我那个啦。OK 啦。还有另外一个人有另外一个人陪个头在我们这里耶。Oh my god。应该没关系啊。这是什么很大的东西？好，你就不要动了。我前面那一定会帮我们挡到最后一关，我跟你讲。但是它有时候可以控制，有时候不行。我先准备好一个大炮，炸旁边那个鱼好了。
不要炸我们自己哦。我没有炸。现在却跟不了，我不知道是我键盘问题还是……哎，前面这个帮忙炸一下。哎，这为什么直接穿过去？哎，你继续跟着我前面那个鬼东西啊 ！OK， 那我发一个鱼钩拉着它。走。第二个鱼钩，哎，不，这是大炮，糟糕。哎，谁开气球的啊？不要乱开啊！也不是我跟你保证。两个鱼钩拉着应该可以啊。我现在什么按键都不敢拉，都不敢按，我怕我乱按。大炮刚你可以帮忙啊。对，我来帮我加炮。我要把那个人炸掉，只是我怕把你们跟人炸掉。哎，小弟，不要乱按哦。先按一下那大炮，它就出现了。哎，我前面那个东西很给力耶。看一下保护罩，因为刚才只有闪电在电我。你前面东西很给力是我吗？我前面盖的那个东西很给力。哦，我帽子已经掉了，不知道为什么。哦，我们被攻击哦，小心一点哦。大炮就绪。鱼钩再插一下。我开保护罩。怎么了？啊？刚才有点累哦。那你逮急？他们攻击也太烂了吧！等一下，我现在被光头了啦！我椅子没了。Oh no, oh no！ 你要把那个椅子踩住。我椅子没了。快点，你坐中间那椅子。哎，中间那椅子也没了。对啊，哦，小弟掉下去了。我死了。快点上来啊！快点上来！你死了！你死了！上来！拜托，有人上来！你帮我把它炸掉啊！好，我在这，上来呀你！好啦，稳着啦。Oh my gosh！Oh my gosh！ 上来！哦，我还不好，我还很好，我还很好，我还在翻船中。你确定吗？我看我现在在整个360度观看你。你可以观看我。我看有没有办法啊？哎，全场只剩下我一个人了。我的备用位置被那培根抢走了。其实那3个在后面原本是我备用位置。哇，我到下一关了啦！因为你椅子现在，好，你有到终点了吗？还没啊。很想看你啊，我看可不可以？希望你可以看我。对啊。哎，快点转过去！我那个，哎，鱼钩是哪一个？鱼钩是这个啦。该不会是你一个人到终点吧？我上我的这个呢？你说哪一？哦，我真的要到终点了，好吧。我现在可以清除你的物品哦。啊？我现在可以清除你的建筑物哦。为什么？让你脚下的船直接不见。哎，对，有话好说。有话好说。我还有一个。快点啦！小弟，拜拜。哎，怎么还在？哎呦，等一下啦！我现在没有办法动。啊，等一下，我下山了。等一下。不要打到。哎，等一下。它不会造成伤害。那我把你建筑物炸掉。不要啦。我挂点了。真的哦？我要发射喽。赶快来加入我们，我可能要再一次了。那培根还在吗？还是没了？我不知道。哎，还有那墙哎。你那墙壁你刚没储存，就可能要重盖。OK， 给我一下时间。你这乱花这个问题。我很快就好了。这样我可以发射吗？先不要，乱用。我要先上我的位置。我的保护感觉不够多啊。
我看我要不你要位置的保护不够多。抓多放几我给你一个位置好吗？不用啊。好啦，赶快上船，要再次出发。你赶快把你前面的乱码之墙把它摆好。我要先把我的宝藏码全都拿走。哎，我把我的这个，你刚刚储存的吗？你要不要在你的墙壁上面摆个推进器啊？ Yes， 我要做中间。 Let's go， 我们来玩 Bad Words 我吧。要做中间。什么意思？哦，叠高。等一下啊、我先蝴蝶点一下。这个太亮了啦。哎，为什么中间的椅子不见了？那我就自己盖一个了。点一些。哎呦，我摔下来了。哦，快点啦！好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我觉得前面那根会倒怎么办？中间有2个位置。那如果打到我们，你会怪我吗？我前面不要！yes， 我坐前面，你可以坐我后面这个。OK， 那发射哦。如果你打了，不要怪我。我还没盖宝箱哎。发射啊！打了不要怪我。我就说会倒嘛。有帮助吗？有，但不大。你先让我那个鬼东西先走啊！哦，当我没走，他已经。哎，我可以先下船一下吗 ？Oh my gosh！ 哎，赶快回来你的位置上啊！哦，等一下摔下去了哦。哦，不要乱按到空白键啊！对不起，请不要再把我头发削掉，这样我原本就光头。Come on， 我一定要过。哦，我是已经过啊。Let's go！ 哇，我前面那个好给力哦。亚瑟，我炸一个。OK， 那都先不要炸，因为我前面那个会负责打。没差，它这炮弹是无限的、啊。哎，谁开保护罩的？等一下不要再乱按了，那很珍贵。真的不是我，真的不是我，是小弟。不要再按防护罩了 ，iPad 的、平板的，你在那边乱点就会点到防护罩。你什么都不要点，你就什么都不要点啦。对了，我现在好想要跳下船。不是我啦。一看就是啊。打你这掉。防护罩也太久了。防护罩在后面比较有用啊。哦，现在旁边有条臭小船，把它炸掉。炸了，炸了。它掉了。哎嘿，哎嘿，你想上来怎样？哦，他上来了啦！真的、哦。人家下去了，冲到，轰到，轰到！不要再按了。为什么我这小防护弟罩持，续我现在叫你不准操控任何按键。你看着他，你看着他，你看着他。我先没有按，我在按。哦，现在有土一直飞过来。啊，没了，没了！我在发射大炮。哇，我们标准大三座。炮也不能用啊。不要！有远 S，你觉得我们这次有机会吗？应该有吧，快一半了。而且我前面那个东西还在很给力当中。是啊，但是它太边边了，我们船都比它宽了。你现在可以操控哦。你说什么意思？船可以啊。那我先跳船了。不要发射它。不要啦。让我回来！哎，暂停，让我回来！哦。够了吗？不要再闹了。前面有台培根小船在帮我们挡。嘿，那就先不要炸它吧。它上面人已经 over 了。Over. It's over for you, 那个防 mate. 护罩被用掉哦，前面好多东西可能要开炸，不然就是让你的东西来帮忙挡一下。有啦，我的东西已经开始帮忙。哇，但是太旁边会扫到我们的，我就把它清除掉啊。目前没有威胁。哎，我那真的很给力，我们被什么炸了？大炮不要乱发，这样子会浪费我们冷却。哎，我们来看我们会。前面这个来了，可能，没有，这个是那个看错了，抱歉。
哎，有一个培根头，哎，不是大炮的东西。哎，等一下有鳄鱼有啦！鳄鱼哦。我螺旋桨被吃光了。我的头发。等一下，你上次有玩到这关吗？没有哎。哦，等一下，我要死了！有被骗赶快上来！的，你的哎，快点等我！等一下，上来啊！等我现在死了，我要死！你们哦，我没有死，我没有死。你死了。鱿鱼，哇，我已经把船停下来了。怎么把船停下来了？我你们加油吧！没遇到鳄鱼的。好吧，那我们就继续想办法加油。这艘大船可能还是要慢慢尝试啊，像我之前就有尝试，大船就有过。我要发这个了，终于中了。大船就有过关过。鱿鱼还在吗？还在。还在。我觉得我们会到终点，已经到倒数第2关了。哦，洗衣机糟糕，暂停。赶快，我们现在要撑住，因为等一下要等它洗衣机的水，赶快玩。哎，我们现在还有任何钢索可以用吗？没有了。因为等一下真的不行，因为我们现在要等它水填满啊。我觉得有机会等它填满。哎，掉下去了，还好，应该水快填满了，所以目前没事。哦，我们遇到洗衣机关卡啦，但还好遇到水，我用钢索等它水填满。只是你前面的由于你前面的漂浮物就被洗衣机清掉了。哦，我死了啦！洗衣机怎么清的？就是那边有一个大洞啊。哇，我好棒哦！哎，我要不开船过第1关了。真的？哦，还没，就是。哎，等一下，我现在超惨。这游戏会有彩蛋吗？哦，这个发不掉哦。哎，我要来前面了啦。你确定啊？这是什么？然后现在到倒数第2关了。OK， 这需要开始 fly 过去。Oh my god! Oh my god! 哎，我要过第1关哦！第1关呢？哇！哎，我觉得你要掉下去了，你往中间站一点。哎，我不开船过第1关。Oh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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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! 哦，我到第2关了。我先推进。哟，观众，我好棒！哎，鱿鱼 S， 我现在没有开船到第2关。最后一关，哎，掉下去了。我们的小弟掉下去了。哎，他快上来！他死在最后一关，而我独自来到最后一关了。哎，我好棒哦！真的。我不开船，我靠跑酷。然后过了。然后过了到第3关，然后就过了。OK， 到最后一关了。那我们大船最后就只有我幸存到最后面啦。然后我就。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到这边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等一下，先去领一下奖励。只是现在键盘卡的程度非常的夸张。所以没办法哎，我现在完全动不了了啦。对啊，这键盘很卡，感觉比床站卡。哦，最后的宝箱要碰到了。我被传送回来了。
哎，永远是你看。哪里？下部影片见大家，拜拜。我看不到任何东西。你说那个白白的小人哦？大家拜拜。哦，拜拜。